到嘉义慢慢生活，享受悠哉的时光以及充满感动的真情邂逅哟。台湾真的超好玩，宝妈若选玻璃仔，这款小鸭太好嘛啦！宵夜，一只整整的烤鸡，这只鸡平常有在运动，满满的烤鸡味。对，而且它那个鸡的那个油啊，就感觉嗖嗖对哦，然后那个鸡皮整个就揪起来那种感觉，原汁原味，是没有调味，你会忍不住一直想要吃，真的。没错，还来，嘿嘿。天籁美声让人觉得好陶醉哦。没骗你，山中不用提款机，我给好利探美丽。这怎么可能可以进去啦？我入来提两支给你看。真假？这个来了，妈咪这小呢？感受人情温度，玩出旅行深度。青春卖老头，探炸喝气头，来家享受大自然。妈咪，这里超漂亮的，美丽吧？我们在国外吗？若雪，你知道这里是属于嘉义大埔区的曾文水库的上游。哇，那因为这边是属于保护区，尤其是它的水源，所以你们会发现，其实来到这个地方，这边超多蝴蝶的。妈咪，你看这里的大树，蓝天白云，还有你刚刚说的，有好多的蝴蝶围绕在我们身边哦。所以这里就是好山好水。重点来了，你想不想得金钟奖？金钟奖，我当然想得啊！我等一下要带你见识一个人，这个人呢，不管是什么金马奖、金钟奖、金曲奖，只要是讲座，他就完全就是吸进来。万磁王是不是？你知不知道有一个乐团叫做911？他们为了这个超级人物，他们帮他写了一首歌，这首歌叫做《9453》，就是53啊！是不是？是不是？哎，要小心啊！你不用小心了，快点，我带你去找他。我就是讲说万之王，这当地人啊都叫我武松。你是武松，所以就是武松。对，这又来了，又来了，你买！各位姐妹们，嘉义人是我们的制作单位啦。原本是来山上呼吸新鲜空气，想要到三过头，规组人即摆伫遐乱七糟，够欠派。妈咪，先莫着急，因的工课压力大，中乡来到大埔遮，遮的生活较悠哉，用来甲因调剂，安尼才会有够啦。是讲拄则迄位胖叔叔讲伊是武松，武松是练武的，哪会出这道这澎湃？这个鱼看起来好特别哦，这个鱼外面吃得到吗？这个鱼啊是我们水库里面的鱼，曾文水库的鱼啊，它是属于外来种，它一直在破坏水库的生态。它是鱼虎，所以大家都会一直叫我武松。那我就是去打这个鱼虎。哦，这个武松终于明白了，原来它这个鱼的品种叫做鱼虎。对，这样它是走这个梅酱，所以它比较清淡。那鱼肉的话，要先淋上梅子酱。对，那都是在地的食材，所有的水果全部都是在地的食材。我已经流口水了，来，生生。你知道那个口水的开始在分泌了。它很像我一直 QQ 糖，在吞口水。很像 QQ 糖，然后它外面的那个梅子就会让它觉得超鲜爽的，跟水果超搭。这怎么好
好意思，我每一次吃到胶原蛋白，我都觉得跟他假没糊，你知道不？就是永远都觉得说，再多你都觉得不够，一直吞。如果这整个吃下来，我觉得应该是不会有任何负担，然后马上就可以接到下一道菜的感觉。这个鱼皮呢，其实它还是带有一点点的鱼肉粘在它的那个旁边的，在皮的身上。这个我觉得鱼皮加鱼肉再加一口梅子是不会压倒这个鱼的那个鲜的那种感觉。哦，这一个超特别的。这个我们把它称为叫做生龙活。生龙活虎。对，我们用那个养生汤啊去穿当这些鱼肉，你吃起来就是会生龙活虎。哦，真的吗？哦，好香哦。那个汤的那个中药的味道。它这个就是完全就是胖哥，你可以了，可以了，非常不错了，刚刚好，是不是？它是扎实的鱼肉，是，它应该很强的游泳。真的吗？对，它是鱼。我喜欢有口感的鱼肉，它那个汤的中药味扒上去，没有抢过它鱼的鲜甜。想不到胖叔叔的手艺再厉害。传说中曾文水库苏人上解下的鱼好，在他手中会当变成大菜中的大菜。加上在地农产品的加持，这鱼虎反而和阮好卡好。baby 们，这趟旅行才开始，就让我觉得好有趣哦。胖哥，其实我们吃了3道之后，我都觉得其实你每一道料理真的是可以得奖，但重点是。你是因为什么样的方式，你可以得到这么多的奖项？那我就是利用这个川菜的计划，然后去利用当地的食材，去把它烹煮出来，所以得到很多奖项。像这一道菜的话，我把它取名为虎胆妙蒜，对，因为是这个。是我知道它这个好像都是把那个干炒炒到边进去的，对不对？对。因为川菜的味道大概都是会比较重味道，重口味，就重口味的。像这个肉的感觉，跟我们前面都是绵密的，然后软的，这个感觉很像肉，了不起了。苦瓜，会苦吗？不会。我觉得这条鱼虎你把它处理得非常好，我吃每一道菜，它的口感都不一样。哎呦，妈咪！我看这大埔山内底藏的不是少林武当的高手，煞是会用细心大法将各路绝招点出来，奖杯万磁王。算算这道顶的菜色，内底的招数都200-300种，绝对不是我浮夸，是胖叔叔太厉害啊啦！姐妹们，看到这整桌好料的，吃到真的就是赚到了。你们一定会很想知道是怎么样的环境可以生产出这么好吃的菜肴。我们坐上船，曾文水库就有答案了。Hello，谢谢妈妈，你好。好美哦，这里。我们这边是最美的地方。为什么可以把这个水的颜色维持到全部一样的颜色？对，我们这边就是因为它是供应大潭南地区啊，所以这边的法令还有我们的居民啊，大家对这个环保的意识这个保护的非常的好，真的是前人非常自然，非常自然，非常原始，有那种，咱大家一定要来，爱带恁来看，恁将来所唔知影伫这个所在上神秘的、最原始的血统，它五官深邃，而且它有6块肌，6块肌，五官深邃，我一样。胖哥拍摄你那6块肌，我找到明仔载我嘛找袂到。我已经练到变1粒啊！很团结啊！所以你出来爱阮单看迄种五官深邃，小鲜肉，小鲜肉，你别搞我骗。但是，可是它是相当有水准的。有水准伊是种，plus 你要甲伊交配，你一定爱啉红酒，所以听歌剧来。歌剧院来了耶！真的还是假的？他听炮火落地的，来啊，直接来啊！音乐一就一直来啊！来到这里，小鲜肉是小没错，但也有很多肉。我们2个被骗了！胖哥，是啊，他是在这边土长的吗？是啊。胖哥，那你今麦徛遐是等什么啊？因咧等什么啊？等美女。因咧等咱的礼物啦。我们要跟他共进午餐。
在这个地方吃东西，就表示这里的水库保持真的做得很好，他们都不怕人，而且都长得这么健康。上面还有一只花猪猪，哎，哇，我觉得这样子其实，哈哈，不要打架，要和平相处哦。野生小山猪大只鸡，萌萌的，超可爱的，听它们咕咕叫，真的好疗愈哦。这座山猪岛可以说是曾文水库的地标哦，是游艇观光导览必走行程。不只有山猪，曾文水库还是珍贵的栖地，这里的老鹰数量非常多，值得一看哟。就是因为大埔居民深深感受到曾文水库资源的重要性，共同努力保持这里的生态，才会这么好。若璇啊，妈咪的朋友阿志哥帮我们准备好了，我们要来去破纪录了。达达来，钓鱼，钓鱼的意思，太突然了，真的。我等一下我一次钓3条，我告诉你，真的。我有抓到很美感哦。有吗？有，什么叫美港？你讲来听看看。就是它会有一点像在吃的感觉。你好卖肾啊！卖肾！妈咪，你给他讲，你给他坑在豆皮，你给他讲。但我觉得很难呢。不会啊，因为我们青春后期头从垦丁钓到西门町都没钓到一条鱼。你不要认为美女你就比较服务比较好啊，吃外供哦。我是特级钓竿。有啊，这下可以来啦。有啊。太好玩了，妈咪这好疗愈哦。真的还假的啦？不要这样子！拉高。若璇，你看我一次3只，太过分了！你看我要追你，太厉害了！这比我想象中简单好多哎。阿志呀，这边还有什么其他的鱼种啊？大头鲢。大头鲢哦，大头鲢很大一只哎。你们应该钓不到了。可以耶，一定可以的。干嘛？大头鲢我们钓不到。对啊，你们钓不到啊，带你们去吃好料。难得来曾文水库，就该放轻松体验这座水上钓鱼的平台，可以说是在观光与环境保护之间取得平衡点。不只是专业的钓友在此屡破佳绩，亲子朋友也可以来这里跟大自然进一步的认识。妈咪，我拄才有查资料，这大头鲢会当讲是曾文水库的好管家，在这个环境下生长，肯定每只都头好壮壮。那煮起来要用什么才装得下呢？你们有看到抿汤用的砂锅鱼头吗？我这辈子第一次，我也是第一次。我是发誓，因为我吃的砂锅鱼头是小小的砂锅鱼头，因为我自己会做砂锅鱼头。我这辈子看到最大的砂锅鱼头就是用抿汤的。所以你们这边都是要用这个方式吃砂锅鱼头，这是最小的还是最大的？这算是最大的，算是最大的。对，大头鲢，对，大头鲢。我们这边是主要以清爽，因为大类还是要油炸嘛，只是说我们会像沙茶的油，我们就会倒掉。我一定要给大家看一下，不知，这样子，哦，这一定要这样子，然后我再来这样子，一定要讲清楚。它的哪里呀？它的下巴的那个地方，其实那个地方啊，对，然后而且完全是因为，但是大头鲢你也不用担心，大头鲢本来就没有什么鱼刺，所以你不用担心的。没有，直接看它就是很细致的肉。是，大头鲢其实我也很喜欢吃。早期是妈妈他们自己开店，以前老人家煮的是真的是太油，汤头真的是不够，是就是比较有点。对，对啊。后来经过现在，姐姐来传承自己开店，是对她自己的想法。它肉质算是扎实的，是，然后它中间有带一些那个油脂的部分，所以你吃起来它会有那种化开的感觉，就是它会和在一起。然后我就会觉得说，这么细致的肉，怎么吃起来感觉可以那种整个入口即化。大头鲢跟我们吃到的虎鱼肉质完全不一样，东博港换完全不一样，因为大头鲢比虎鱼更加扎实，野巴紧，对不？更加扎实。好，这好。再喝加。这
锅鱼头真的不夸张的夸张，汤汁不油腻，而且用蛋酥来增加香气。大头鲢的鱼头炸的酥香，直立立的踩在锅里面。哇，我想用乘风万里这句话来表达心中的感受啊！用乘风万里这句成语来形容这砂锅鱼头，将壮阔的景象表达相当的贴切，能够吃到在地超棒的食材，绝对最划算了。若璇啊，天气这么热，妈咪带你去茶山找我的好朋友许大亲头喽。村长，我们来了。这个好特别哦。对，这个凉亭呢是周主在分享食物的地方，所以要说阿贝贝哟，这样就可以了。阿 biu 这样子，我们讲一声是不是？对所以你要先说阿 biu， 阿 biu 阿 biu， 若璇换你。阿 biu， 哎呦，太好吃哎。哎呀，完全变食好 Q 好。这个 Q 的，而且酸甜，好好吃哦。所以这个是分享的概念，跟所有的人做分享。那芭蕉可以放在凉亭里面最久，随时有人来，它慢慢的从上面一直红到底下，随时来的人都可以采一根来吃，然后可以说阿贝贝鱼，可以感受那种原住民分享的文化。对，来到这里的游客，我们都一起这样做分享。所以这个老马吉也是吗？很久以前，现在也是一样。是，你要打小米，米，因为以前的主要是小米，还有脱壳，对不对？对，玉米要不要脱壳？也要做玉米粉，是，所以一定要脱壳。有人要结婚的时候，或者是庆典的时候，就是要保费。有要保费的不是女生哦，是男生。对，男人只要会打保费，就可以要举高，举得越高就越有力气。真的吗？对，好，要达到。但是它会粘住，会粘住哎。村长，我跟你讲，让我们这个小女生试一下，因为她没有试过，不要绕亏哦。没有多好就不能嫁老公，拉上来，不行，咬牙切齿都不要。加油！好黏。你要提高一点。好，那可以吗？可以。妈咪，可以吗我可以嫁老公了。你不要一天到晚想嫁老公，好不好？真的，我也想要嫁一个像村长一样的好老公。真的吗？两位美女可以一起用，可以吗？好，我们一起。对1、2、3，是不是好重？哎呀，这个好玩，再一次。妈妈她风太久了。这小米是很珍贵的，是周族要来接待好朋友最好的食物。徐大说，伊甲村长要传物件，爱我甲妈咪到附近踅踅，顺便感受一下这的凉亭文化，学习这的人情味哦。你们就看我跳，不要照到我哈。好，不会照到你这样跟着，我要在哪里才照不到我？你，这是照不到你。在哪里啦？我们看不到。哦，真的。好了。对，硬的像石头一样，就放在给它烤。哦，现在流行的烤麻糬。对，看，它虽然外面是修，虽然外面是有点脆脆的，对，可是你打开里面是烫哦，Q 啊。好，先不要马上放到嘴巴。好的。但是我想吃边边，我想外面是里面在里面啦。因为它还没有沾到那个烤肉的那个汁嘛，如果沾到烤肉
先烤肉，烤完。我知道，然后把那个肉的就有那个肉的那个油的那个滴下去，就会香香的。对，但是这个米香超香的，真的。哇，加了猪肉，那个油，还有那个盐巴的味道刚刚好哎，跟刚刚单吃那个白米饭的甜不一样，现在就比较丰富，然后像感觉像吃了一个便当的心情。对，就配个烤肉吃。以前就是这样配烤肉的啊。哦，这个猪肉怎么会这么好吃啊？我好久要讲出一句话，是不是？好好吃哦！哦，我第一次一口肉，一口那个一口肉，一口味，都会哦，哇！这下绝对不是我吃伤大喙去笑着，姐妹们，这小米麻糬烘过了后，外面脆度像锅巴，抹上烤肉的油，加一块香肠，一口给它咬下去，保证你跟我一样好吃到叫出声。不止麻糬烤肉好吃，这烤盘文化更是周族分享精神的展现，将家里最好的食材拿来给访客一起享用，在炉火旁边交流感情。妈咪，不如今晚我们就住在这里，好好跟村长研究研究，聊聊天喽。I will you。嗨，若璇好，大家好，等下后要带恁来瀑布耍，但是咱要去行绝境。瀑布的瀑布是咪捷径啦？捷径较近啊，我开车带你们去，我开车带恁去。许大，你这台是越野车吗？这个车啊，不得了，这个车是4传动。哦，4轮传动，4轮传动是前后都可以驱动的。其实我本来就很喜欢户外活动，而且这种山上我有去更可怕的。终于要进入秘境了。现在这是难走的路吧？妈咪，你知道吗？我领悟到一件事了，不是，你跟徐大一定是好朋友，不是好朋友，他是好朋友才会带你来，绝对不是好朋友。天啊！因为他知道我很害怕，但是重点是因为我对他有信心，他才会肯带我来这种地方。妈，我完全看不到路，看到了。最少可以保证这一定是秘境，因为我不相信有什么人会进来。我觉得徐大你好厉害哦，发掘一个这样子的环绕，你知道吗？啊，你谁经历哦？你的人生看到的是不一样的东西。其实我永远都会有一句说，快板的，就在上山，还要再上山，我们已经上下，现在要再上山。哦，好冷，看没啊？哦，妈咪要撑着，我好晕啊，好热。太神秘了，这个景点，长途跋涉到现在，尖叫声四起。哦，我看到水了！这捷径超厉害，竟然把我们带到这个天然的游泳池世外桃源。这个瀑布水量之大，让我心中充满震撼感啊！真的很有震撼感呢，加上许大带我们走那段产业道路，让妈咪我深深觉得，假如让我再年轻一次，绝对跟许大讲说，做10次我也不会怕了。不过若璇对瀑布比较熟，好好的去玩吧。这个叫做加雅马瀑布，那这一条溪叫屯拉巴纳溪。那这个瀑布以茶山这个地方加雅马地名来命名的瀑布。哦。那这里呢是我们这边小朋友学会游泳，包括我们训练救生员的地方。许大哥，我着装完毕了，这样子有没有合格啊？我确认一下。好。安全很重要的。对。一般带游客来到这边啊，都会玩什么游戏的项目？就有跳水啦，然后用浮板在他们瀑布SPA啦，都会有这样。SPA 哦。对。跳水。对。跳水其实挺不错的。好了，我们大家示范完毕了，就这样。来跳哦！妈咪，1、2、3。
怎么可以输？你今天下来玩，而且又是夏天，然后我现在还是有点卡卡，因为我跳下来的时候姿势不够好。记得鼻子不要吸水。然后其实跳下来之后就一点都没有压力，好好玩。仁者要山，智者要水。但是跟着许大总，他会带你去山里玩水，而且不只有捷径的刺激，他还让你充分了解茶山的淳朴无瑕，动的有活力，静的更是有知性哟。许大在40多年前就在茶山定居，为了将大自然的美介绍给大家认识，他规划了各种不同的行程，而且开设民宿，让游客能够充分的感受茶山里的幽静，就连饮食也都加入了特别的意涵。徐大，这等伤粗糙了，这叫做风味餐，这个叫做汉州风味餐。汉州宵夜，一只整整的烤鸡，现烤的鸡肉，然后现在我还没有吃就闻到香味，这个在吃宵夜，还来，怎么会这样子？那我们现在要开始先吃，我觉得你对这个大竹筒汤很有兴趣。这个叫做生命豆，这个也是周族的。哦，妈咪，我在找豆子，他说生命豆，然后吃了之后会不会很厉害，很特别？对，就是花豆，花豆，看起来像红豆，但是呢，它又比红豆大颗，但是又比黑豆红一点。那个豆汤特别不一样。Coco 呢？Coco 有一点点刚啦，不是Coco啦，就是刚 Coco 啊。而且它这个不像豆子味道哎。好，现在我们要来吃，我要吃竹筒。那这个是改良版的哦。是用新鲜的竹筒下去蒸，所以它会有竹子的香味。所以它是，我看一下，哦，它有新鲜竹子的味道，然后它本身的那个竹臭对我们的消化会更好。跟一般蒸蛋一样吗？不一样。其实我超喜欢吃蒸蛋，而且是不营养的便利商店蒸蛋，很好吃。真的吗？而且它这个蒸蛋，竹子，它这个蒸蛋有毛细孔哎，毛细孔就是有一个洞的蒸蛋哎，而且真的是有一点点淡淡的竹子味，好特别哦，淡淡的，没有尝过蛋的味道，没有，但是就有一点不一样的味道。是应该这样说，不是骨溜的系列，不是。徐大，我跟你讲，今日这豆腐本人，我上爱迄味。老师，因为迄味吼，对啊，好哦。你看一层竹末，有没有？这不是先包进去的？不是，那个是竹子里面本来就有的。是它竹子里面本来那对，这个竹子只能用一次啊。对。吃吗？妈咪，哇，好香哦。无法说话。徐大，这等伤粗糙了，这叫做风味餐。这个叫做汉州风味餐。汉州就是汉人跟周族两个合并起来。我是汉人，那这里是周族部落，所以我们把汉人的餐跟周族的风味餐结合起来。原来这汉州风味餐是最正统的跨界料理，这桌菜吃得到周族对在地食材的重视，以及汉族对料理的专注，难怪每一口的味道都会令人怀恋。不止菜好吃，可以玩，可以长知识。在茶山这里，我还感受到超浓厚的人情味，让我还想再跟村长还有许大聊好多呢。跟这个美丽的茶山说拜拜之后，我们回到真文水库旁。这片草地这么棒，我来圣姐赖的。完蛋了，我遇到劲敌了。他们很常玩这个游戏，而且他们根本就是山里的笨山鸡。救救你了！怎么会有一片这么大的草原，然后让孩子们这么开心？然后再来就是，如果是我这么一块地，我可能会去这几间饭店嘛，然后去这几间厝。但是我看到的
都是一间的小木屋？这个应该要追溯到我们的创办人，因为他是喜欢这个环境，所以来做这个度假村。这也是水源的保护区，所以保留了很多很原始的一个生态。那我们就是会用低密度的一个开发跟一个设计方式把当初我们创办人喜欢这样的感觉，我们也会把这种感觉留给客人。所以我们就是采低密度的开发。那您等一下可以试试我们的梅子冻吗？真的吗？这个是里面这颗是梅子，对，这是我们在地产的梅子。哦，真的，对，所以整颗梅子都是在地的，对，然后会把它酿制起来，好，然后有的入菜，有的做梅子汁、梅子冻，对，或者甚至就做梅子饼这样子，会一直在更动这些下午茶的内容。这下午茶一定要跟姐妹们分享，除了梅子果冻必吃之外呢，陈姐特别推荐这手工的绿豆慕斯，口感软密细致，肯定是让你吃了心情好一整天。吃下午茶可以补充热量，在这大草地上玩耍也是让自己健康的方式。跟这群小朋友玩了一个下午，他们还是活跳跳都不会累。妈咪，快来救我啦！不然这样子，我跟你们玩捉迷藏。可是很累哦。这么大一片的草地，我可以，我就一定会找到他们。好，现在开始，我不看你们，眼睛蒙起来，30秒，20秒。现在小朋友都安顿好了，剩下我不能被爸妈抓到，我要去躲起来了。躲好了没有？已经拍吹哦。啊，不过你卖叫做我这个阿嬷吹我。1、2、3、4、5、6、7、8，我一定要进去抓他们。到底在哪里呢？不好找哎，这个棉被很大一张哎，这里怎么鼓鼓的？这个你们不要在动哎，你们在动哎，你们应该要不动啊！好了，这边又一个，4个，太棒了！快，去别的地方找，快，在这里。间太大了，可以让你们8个活在这边。我知道还要5个。还有几个吗？真的吗？走。你们确定这样子我看不到你们吗？赶紧起来，满头大汗。来，等我们出来。好了。房间好大哦，走，我们走。来，这个房间真是很大哎，而且是2张哎，这个难怪他们8个人可以躲在这里哎。重点是，咱们家若璇呢，他也在给我躲。这个他身高应该藏不进去哦。小朋友的天真，他自己跳出来。若璇，这边很大哎，你看2张床，8个小朋友，完全就是没有空，完全是还有很多空隙的耶。当然啦，妈咪，这些都是我布置的。你叫他们躲这样子？对呀。重点是他们因为很小，才能躲8个啊。所以我这短张只剩下门可以，那个厕所可以躲啊。而且我想说，我在里面一直偷听哦，就是听到小朋友说，妈妈，我带你去找，我心都碎了。我们就在玩游戏。妈咪，而且我刚刚在带小朋友读的时候，我看到这个环境，我觉得我很想要跟未来20年或30年后的自己说，如果以后可以跟家人啊、朋友啊一起来这边度假，一定很幸福。能够在大树相伴、绿地围绕的度假村，跟妈咪姐妹一起生活，这绝对是最快乐的，没有干扰，只有自然交响乐，保证你待在这里就不想走喽。
高级度假村上网找就有，但是这里有天然景观、超开阔的休闲环境，可都是要我宝妈推荐哦，才能发现到哦。赶快安排一趟户外旅游，将大埔茶山好好的品味，一定让你有忘不了的回忆哦。若璇，我们要吃宵夜。豪华版宵夜没吃过吗？这宵夜，一只整整的烤鸡。它现烤的鸡肉，然后现在我还没有吃就闻到香味。最后这种东西吃完之后，我们再来反省好了。重点是后面还有让我们很轻松的乐团哦。开动啊！啊，会不会很烫？不会，怎么会呢？这个在吃宵夜，这个在吃宵夜 ，yes。这只鸡平常有在运动。真的吗？对，它那种很扎实，而且像我们刚刚看到那个汁啊，一进去就满满的嘴巴都是，满满的烤鸡味。对，而且你知道吗？你看我们的桌面里面有胡椒盐，不用蒸。我觉得它外面这个，我原本以为是胡椒粒，结果不是是它烤然后自然呈现的焦味，就是它那个鸡的那个油啊，就感觉松掉哎，对哦，然后那个鸡皮整个就揪起来那种感觉，原汁原味，这没有调味，在这个山中，然后而且是晚上吃宵夜的时间，有整个乐团在陪我们，对，我们听的那些我们喜爱的音乐，然后再吃的烤鸡，年轻人会喜欢吧？超喜欢，是不是？你会忍不住一直想要吃，真的。没错，还来，嘿嘿，怎么会这样子？妈咪，这是什么呀？咱即摆叫我经过比几管鸡都要给单。等一下，我要玩一次。我继续了。Oh my， 宵夜在吃，叫早外五八米，它真的是牛肉面的肉馅，为什么？这就是这里的特色啊！吃到嗨就是了，是不是？没错，哦，抛弃你的罪恶欲望，好香哦！手工面条，是不是？一点都不马虎哦。是不是那种有 Q 劲的那种手工擀面的感觉？它外面手工面有个特质，就是它煮完之后，它外面会有一种咕溜的感觉。牛热条，就是整条的牛热条，然后那个肉呢，不至于入口即化，有嚼劲，但是你咬下去，它的肉是化开来，这样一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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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散开来，有层次的。而且妈咪，你看他们家给的非常大气，超过1公分的肉，它有筋，但是完全不硬，对不对？对。妈咪，怎样？这个汤怎么样？它这个完全就是，我觉得它是用水果做汤底去熬出来的汤的原料。而且我刚刚有从喝它的汤，就是在妈咪在喝的时候，看到我忍不住喝了，天哪，是不是？这回忆怎么可能忘得了？大埔是个淳朴的小镇，竟然有都市般华丽的宵夜可以享受，还有在地乐团现场伴奏。妈咪，这真的会让人魂萦梦牵哎！若璇，乖，大埔这里就是有这么多的宝藏与大自然美丽的风光，明天还有一天，继续把这里玩透透。若璇，妈咪这次带你出来，有美景、美食，增加心灵的成长，但我觉得还少一样，少什么？财富。出来耍，虽然爱开钱，若有趁钱的机会，咱是不爱趁钱。丢，妈咪，我们这一集赚到健康、
人情味还有自然美景。那我们现在要去赚什么嘞？我要带你去找一台提款机。哎，大哥你好，你好，大哥你好，我今晚要带阮查某囝来去找提款机。 70年代的时，山顶提款机满满是。不是重点是大哥，这是有提款机，真正有。这敢有电？无电，迄甲字嘛走出来。咱即摆才有乌金，乌金阁比提款机搁较价值。乌金，根据我的了解，人讲的乌金就是石油。啊，不过伫地山遮，上济就是去曾文水库钓大头鲢。大哥，你讲这乌金世界有，敢有影？机关厂咧仓库其中必有研究，这位大兄讲话遐尼行声，看起来嘛是按遮了袂少哦。咱来缀伊来去看卖啊咧。安尼就可以啊，一摆就5粒嘛。唔知紧。我年轻的时候看到阿公阿嬷在拖这个柴的时候，伊是头段安尼，安尼破，这样子才嘟落去。最后。啊，碰到你就放哦。他一碰到你就要放手。好刺激哦！天啊！好 ，OK。这边的热风很重哎，这怎么可能可以进去啦？我即摆摕两支给你。 我大哥真的给你去啊！妈咪，这就小的呢。哦。咱的竹炭哦，可以当净化水质。好，来这杯给你。弟弟呢？你甲阮骗啦！这拢全一罐底价，你即摆提款机乌金。这早期的提款机，但是即摆这已经过时啊。咱即摆把这提款机吼，甲变做乌金。所以，这是早期的，对。啊，这才变做乌金。会啊。那有可能啦。啊，咱甲伊加工了吼，啊来就是变做乌金嘛。啊哈，用机台拍得啊！我妈咪甲我，真正是欢喜甲改叫。啊，不过厉害的是吴大哥，将传统竹炭窑结合观光行程，让游客直接了解台湾制竹炭的技术，可是世界1等1的哟。讲到竹炭，它实用的地方可真不少啊！除了装在布包里面可以除湿除臭外，还有隔离电磁波的功用。啊，不过做竹炭应该是足无简单的，唔那是费工，时间嘛是爱瞄准哦。妈咪，体验一下，会危险无？别，拢会使。拢会使，你会当甲体验一下讲，迄边改变做乌金是偌辛苦，啊伊的温度有偌悬。好，下去。你甲试看卖啊。我在这个门口就已经感觉到很热、很闷，这边的热风很重哎，这怎么可能可以进去啦？吴大哥，我即摆摕两支给你看。真假？这个来了，我觉得你还是比较好。好来，你要加你皮哦。吴大哥真的给你去啊！妈咪，这就小的呢。大哥，你还好吗？咱这个竹炭的过程吼，嘛是足麻烦的啦，伊的时间蛮长的。咱第一，就要先甲伊破开，啊来甲伊烟熏了，咱再入去遮做碳化处理。哦，咱这边就要预热3天，过来呢，甲伊偏落开，互伊家己焖烧4天，过来就是讲爱互伊降温1个礼拜。它比黄金还要更珍贵，它是乌金啊，这是。咱的竹炭哦，其实是足好用的。净化空气以外，咱可会当净化水质，把水质软化。这也是，哇，足清的呢。啊，这个是无加竹炭片为主。不一样。啊，恁等下当改。啉看卖咧。啉看卖啊咧。这个是没有竹炭片的水，但是也是煮好的哦，煮开的水。就是一般的开水。对。啊，今嘛，好，来这杯给你。弟弟呢？
改善过啊，把水质软化。好奇怪啊！真的吗？喝起来是顺的。就是它也没有太大的不一样。啊，不过你啉落去，你就感觉你甘甘啊。嘿，它把杂质带走，对不对？对，我觉得这个竹炭最重要的作用一点，它就是净化。这里除了竹炭的制造，还有竹醋液的产出。这一堆堆的竹子可以变成超环保的食用品。竹大哥的技术传承至日本的师傅，所以他的竹炭绝对是妈咪生活上的好帮手哟。台湾有多好玩，你没来过绝对不知道。来嘉义大埔走一趟，爬山逛一逛，让你心情超舒爽。打虎英雄餐，让你饱口福除民害。曾文水库风光好，自然美景看得到，邹族人情味，高歌享受好风味，最自然的度假村，超夸张宵夜，让你超满足，绝无仅有台湾竹炭，销售东洋为国争光，周休假日出发吧，看着青春好气头。